吴清友家门外，喇嘛仔细进行宗教仪式，为他处理后事。过去生病开刀前，千位喇嘛为他祈福。诚品董事长吴清友和夫人笃信藏传佛教，其实就连商场百货设计也藏玄机。 诚品信义旗舰店夜晚这一幕看得更清楚，玻璃外墙5个颜色，蓝、红、黄、绿、白，就像是藏传佛教的5色旗。吴太太跟他讲到说，旗舰店为什么要弄5色？虽然没有挂5色旗，但是在里面就是有5个颜色。 代表了。想在外墙看到风马旗的5个颜色，不过上头现在已经贴上了广告，但颜色同样很多彩，而且仔细看，就在2楼的玻璃里面藏的是心经。一幅心经布满整片窗，从大楼往外看，正对台北101。有命理师认为，5个颜色搭配心经，有挡煞、除业障、祈福效果。用意当然是因为他小孩7、8年前吧，应该2009年的时候。 不幸往生，那一种都是心里的刺痛。丧子之痛也被记录在诚品最新出版的专书里，写下救护车来前帮儿子做 CPR， 流下男儿泪，感慨人工呼吸竟是最后吻别，心疼儿子。其实吴清友自己就为先天心脏病所苦，经历3次大手术，最终仍病逝北医。儿子吴威霆2009年猝逝，也有人怀疑是心肌梗塞，也许是家族基因使然。吴家2位男丁10年内相继过世，尽管笃信宗教，面对生离死别依旧哀莫能助。吴清友逝世也让文化界哀痛不舍。3立网黄大丰、谢淑明报道。诚品赔钱的日子里边有很多时刻。 我是坐在敦南的咖啡馆。其实当年我们这里有一个长条的那个咖啡吧。曾经在公开场合中谈起过去赔钱的日子，诚品创办人吴清友相当感慨，大半辈子为了诚品劳心劳力，纵使这几年已经交棒给女儿吴敏洁，任何活动还是会亲自出席。今年5月底现身股东会，6月演讲，7月14号还出席诚品活动。 20号有新书发表，行程满档，没有休息。中间他有这么多的贵人，那这些人对他的帮助，其实对他来说，这些期许跟帮助呢，都是他一直往前走的一个动力啊。一路走来相当辛苦，虽然常年赔钱，但吴清友的好朋友和硕董事长童子贤依旧不离不弃，豪气的跟他说：“赔钱不要紧，店继续开就对了。”除了好兄弟相挺，他的事业还有一位贵人。1989年第一家诚品就盖在仁爱圆环旁边。 后来都更搬迁，吴清友就看上了敦南诚品。本来的持有者星光集团是要盖成百货，后来外传是陈水扁帮了吴清友一把。陈水扁的那时候在当市长的时候呢，就跟星光集团交涉说啊，台北市不缺百货公司，那所以呢，他希望就是说让诚品可以进驻，也是因为这样的缘故，所以诚品呢就进驻到那个大楼里面。陈水扁这一说，扭转了诚品跟这栋大楼命运。 24小时书店在敦南诚品诞生，还成了世界知名书店。如同吴清友在新书中感谢团队近30年的陪伴，熬过赔钱的漫长岁月，加上好友相挺，才让事业版图有了今天的成就。3立新闻许志雄、邱子玲台北报道。